活在现代社会，很多人都外出打拼。对于异乡游子来说，最忘不了的就是妈妈的味道。而11节的感动时刻，就从今年开始，我们要带您品尝名人妈妈的私房料理。当然，美味食谱我们也会放在脸书上面和您一块分享。而今天妈妈的味道第1集，我们请到的是客家国宴主厨邱宝郎。其实呢，他的好手艺就完全承袭自邱妈妈。让他最忘不了的就是过年总会飘香的红糟蒸肉。这蒸肉的味道如何？我们要透过镜头带您一块品尝。打招呼很热情，对于料理更投入。他就是客宴主厨邱宝郎，能够在厨艺界闯出名堂，妈妈功不可没。因为妈妈办桌出了名，耳濡目染也让他学了一身好功夫。而妈妈的味道，他更是永远忘不了。今天要为大家来准备的就是我们的客家的红糟蒸肉。材料很简单，只要准备生的3层肉，再用花椰菜当配菜。重点是一定要到客家庄买些客家红糟才够味。循古法酿制的我们的红糟这一瓶呢，已经将近10年了。红糟蒸肉，这就是他记忆中的好味道，而且工序并不复杂。正面、反面每一个面呢，我们把它抓腌，大概15分钟左右，好让我们的生肉让它慢慢的去吸收我们红糟的一个酒香气。哇，现在呢已经蒸半个小时了，约莫15分钟、20分钟呢，就像这样子把它翻动一下，它肉呢就会更均匀，上色更快速。继续我们把它上盖，再把它续蒸半个小时。好，来像这样子盖上去就可以了。红彤彤的3层肉熟度刚刚好，香气十足，而这就是道地的客家味，那种入口即化的感觉，然后再来就是满满一个酒香。客家美食代言人邱宝郎能够做出道道美味的客家菜肴，因为他善用客家名产，像是这个菜脯鸡要好吃，就不能缺少黑金菜脯。81年都是藏在哪里？都是藏在妈妈的床底下，很多法宝，有卜阿瓜、萝卜干，还有这种客家的黑金。邱宝郎遗传了妈妈的好手艺，也公开食谱，让大家都能品尝。国宴上菜，邱宝郎让妈妈的味道在每一次揉捏、每一次翻动里入味。当花布上的艳红附着酒糟的香气登场，蒸肉锁住感动时刻。